嗔怒和手掌中的火焰一样，你会一直想把它扔向其他人。但是大多数情况下，还未等你扔向别人之前，火焰已经把你自己给点燃了。嗔怒让你非常痛苦，而争执又是引发嗔怒的原因。嗔怒只能让你总想着去保护自己，却无法获得真理。佛陀说完后就转身离开了，只剩提婆达多一个人站在原地发呆。耶输陀罗带着罗侯罗一起到了佛陀的尼居律园。耶输，तुम सुख त्याग सादा जीवन मेरे कारण तो व्यतीत नहीं कर रही हो।耶输回答说：“我是你的一半，我有义务去跟随你的步伐。”佛陀让他在发自内心的认同之前，不能轻易的接受别人传递的知识。耶输满怀期待地说：“自己的心和佛陀的心已经连接起来了，现在能不能做他的弟子呢？女子就不能出家吗？就没有获得解脱的权利吗？”佛陀指出，他只要行正道，一定会获得解脱的，只是现在做比丘尼的时机还未到，现在还不可以留在尼居律园，时机一到，自然会告诉他的。